好，大家好。声音 OK 吗？OK，好，太好了。好，那个我们大概在5到10分钟之后开始。好，这个上次拖的有点久，好，我们希望今天可以这个30分钟之内结束。好，那大家有什么问题，好都可以尽量这个发问。好，大家这个对于打呼有什么问题吗？这个家人常常都在打呼，好大声。好，我们这个先来看一下，就是说，打呼，大家这个会遇到的问题，就是有点可怕，就是考虑要不要开刀，这个有点可怕，打呼开刀，基本上开刀就是很可怕的事情。那我们这个上礼拜有谈过嘛，就是开刀之前一定要干嘛？好，开刀之前一定要来看中医。好，因为这个非常重要。好，因为也许中医有些方式处理之后，你就不用开刀了。哇，那个超级赚到，对不对？这个一开刀就是要这个，切个生死状。这个哇，太刺激，太刺激了。好，那这个现代其实我们看了在西方医学了对于打呼的处理，那我们这个开刀是其中一项了，就是说，因为他可能看到说。我们这个鼻子的问题啊，这个有些结构上的问题，什么鼻甲肿大啦，鼻中隔弯曲啊，这些问题，然后他们可能耳鼻喉科，他们会用这个手术来切除。那这个怎么这个声音？稍等一下。OK， 好，对，耳鼻喉科比较会用手术的方式啦。好，那另外牙科也有治疗打呼的方式哦，他们是戴牙套，可能有些朋友有戴过。那胸腔科的它会是我们介绍的方式啦，就待会那种正压呼吸器，就是戴一个面具在脸上睡觉，这个谁睡得着啊？是不是？这个谁睡得着？Hello， 大家好，好，那这个其实不用啦，我们今天会来跟大家分享打呼的问题，比如说这个打呼，中医是有救的，好，那这个先不用考虑开刀啦，真的中医来几次没救了之后，我们再开刀好了。好，目前我没遇到过啦，好，目前讲实话，我没有遇到过说这个看完中医吃完药之后，又再回去例如说戴上正压呼吸器去做手术的病人没有因为他们都有蛮好的疗效这整个打呼的声音下降另外就是说其实我们这个打呼我们会最担心家人是什么？其实声音很大当然很讨厌啦可是我们最讨厌的是他呼吸突然停住了，本来打呼很大声咕咕咕就没了这样子，10秒之后哇咕又开始。就想说哇，这个是不是要出人命了，对不对？哇，吓死人！不要停嘛，对不对？你要嘛就一直吵，对不对？你不要停嘛。那当然这个这些呼吸的停顿，就会造成这个我们说呼吸中止啊。那它就造成，例如说脑袋的氧气含量就不够。因为你呼吸停了嘛，当然氧气不够啊。那有些心脏比较虚弱的病人甚至他呼吸停了。心跳也会停那太可怕了，太可怕了连心跳都要停的话，这个要不要太刺激太刺激。好，那打呼要治啦
好，那我建议然后就是说，我们这个看过我们影片的同学的朋友那之后有任何不管你的家人你的朋友、你的同事有打呼的人记得就先来看中医，先来看中医，最好是经方中医啦，因为这个打呼的治疗这个好像一般中医是比较少提到，最好是经方中医。好，来，那我们开始了谁1秒钟就能入睡？是谁？这个是谁？一定是打呼的人嘛，对不对？你会发现这个我们这个不管是太太或者先生，多半是先生啊太太都很想说，我今天一定要比他还要快睡着，对不对？可是呢一躺上床他大概碰到这个枕头就昏倒了，我就开始这个大呼小叫了，大呼小叫，那接下来太太就睡不着了，所以谁可以1秒钟就睡着？打呼的人。那所以说通常我在看诊的时候会发现只要是出诊我们有出诊单，他写出诊单说很好入睡，我睡得很好，这个绝对都是打呼的啦。现代人没有人好入睡的啦，每个都很难睡，对不对？压力这么大，你这个不用吃安眠药就很了不起了，我很好睡，我马上就睡着，这个我才不相信呢，一定有问题。什么问题？打呼的问题嘛，10个大概9个都打呼的问题了。另外一个就是修养真的很好，每天都很感恩的睡着，那真的很厉害，这个很厉害。好，那我们来看最吵的那个马上就睡着了，对不对？那可是还有一个问题这个最吵这个人呢，他醒了之后，早上醒来之后打呼1个晚上嘛，对不对？很大声，很厉害。那醒来之后，你看先生你觉得说这个家伙到底睡醒了没啊？这个满眼血丝，脸红，脖子粗，哇，这个好像这是怎样？这是刚熬夜了2年回来吗？还是刚喝完酒回来？明明只是睡醒而已啊，为什么会这样？为什么我们常常说这个第一个，我们先讲为什么打呼的人1秒就能入睡，碰到枕头就可以睡着，为什么？因为他很累啊，打呼的人是怎么有多累？他是全世界最累，全世界就是他最累。为什么？因为假设这个我打呼了10年的话，我等于说10年都没睡好。为什么？因为我只要一睡着，我自己就发出了一个很大的声音，一直吵，打扰我的睡眠。所以打扰睡眠，我每天都睡不好。我只要一睡着就很吵啊！我醒过来的时候又不吵了，对不对？奇怪怎么刚那么吵？所以说这个打呼的人几乎是没有一天能够好好睡觉，因为谁最吵？他最吵，他最吵，他自己。你看耳朵在这里啊，嘴巴在这里啊，对不对？耳朵跟嘴巴距离有没有10公分？脸大一点的12公分、15公分，对不对？这个很可怜。所以其实我们发现了。打呼的病人其实他最可怜的，他最累了，累死人了，好累，我好累，每天都没睡好嘛，那在每天，例如说他可能假设他打呼个3个月好了，那打呼了半年之后呢，他的这个脸就变了，他就变红了，那为什么会有掺杂？蛮多人是掺杂高血压、三高的问题，因为他在睡眠，第一个睡眠不足，再一个就是可能有呼吸中止，吸氧气不够，心脏的压力也不够。所以变成说身上很多地方都有堵塞，或者说某些末梢这个循环变得很差，这时候他就这个，例如说眼睛也发红了，就是好像这个10年没睡着一样，这个没睡觉，在比赛谁不用睡觉，他不用睡觉，这样子，所以其实打呼的人其实非常疲倦非常疲倦。那这个我们人这个不知道我们上一堂应该有提过了人的电池，手机电池啊，人的电池是什么？人的电池就是肾脏肾脏。所以说我们睡觉的时候就是在充电的时候，帮这个电池，帮这个肾的系统充电。那他都没睡好，所以他肾的系统就一直无法充电，断断续续的充电，所以它的电量就很低。所以这个你会发现打呼的人很需要喝咖啡，一直喝，很需要喝咖啡，一直喝。
当然失眠的人也是啦。好，那打呼也是失眠的其中一个很大的原因。好，那我们这个下礼拜我们再讨论失眠啦。好，我们现在看打呼。好，先解决这个啦。好，打呼至少因为自己很吵，也吵到别人，对不对？好，打呼的人很累哦。好，那这个我们找到哈一些太太，好，有这些太太哈来这个跟我们讲她的想法。好，南希说吵死了。好，玛利亚说我都换房睡。对，好，苏菲说我比她先睡着。好，那苏菲大概打呼更大声哦。好，你只要能够比打呼的人还早睡的话，你一定比他更累。好，你一定比他更累。好，那多半呢，哈，我们多半病人哈跟这个太太多半都是换房睡啦。好，因为这个尤其哈有时候女性啊哈，女性其实比较难睡觉。哈，有时候她们想的比较多，哈，比较这个纤细，哈，心情比较纤细，哈，容易比较敏感一点，哈。本来就不好睡了，对不对？还在旁边有人吵，怎么可能睡得着？好，所以这个失眠的部分哈，这个之后记得哈来看中医哈，没问题，好，一定可以看中医。好，看完这个证人之后，我们来看一下哈打呼的原因。好，这边是物理上的啦，好，就是说什么情况好造成了打呼？好，你看这一段哈，入睡后。呼吸道这里哦，好，呼吸道，好，呼吸嘛，对不对？这边是肺啊，支气管，好，到这边呼吸，好，这边到呼吸道，呼吸道的肌肉张力下降，好，呼吸道受到挤压，好，呼吸气流受到阻力，好，软腭跟舌根震动，产生声音或呼吸暂停。什么意思哈？就是说，大概这一区啦，好，你看大概这个滑鼠都看得到吧？有啦哈，滑鼠你们都看得到啦。啊，没画面啦？有画面吗？大家有看到画面吗？哦，好 ，OK， 好。这个我们这个有回答问题的话，有送茶包哦。好，忘记跟各位说了哈，我们这礼拜我们要送的是这个宁心安神茶，好，那是甘麦大枣汤啦，好，甘麦大枣汤哈，所以这个徐小姐哈，好，这个老同学哈很棒哈，回答问题哦哈，不然这个没画面吓死人，对不对？好，吓死人。要来领啊！好，我们要领茶包哦，哈，非常好，好，来哦，哈，所以我们来看了哈，就是这个呼吸道在这里哦，哈，我们刚看的滑鼠，各位看得到啦，好，你们看得到我的滑鼠啦，好，呼吸道在这里哦，好，那这个这一段哈的肌肉松弛了，好，张力下降就是它不紧绷了，好，这个我们有时候这个肌肉哈下垂，对不对？好，我们的这个。脸的肌肉下垂就不紧绷了，好，一样哈。这边呼吸道的肌肉下垂，一躺下去马上就这个肉哈，这个肉就塞住你的呼吸管哦，好，塞住你的气管哦，好，马上这个就挡住你的呼吸，好，不然哈就是在那边抖动，好，造成你那些呼吸声很大了，好，呼吸声很大，好，呼吸声很大，好，那我们哈其实。所以说哈，在西医哈，不管我们刚刚讲的耳鼻喉科啦，哈，这个牙科啊，哈，他们都会去处理哈，就是肌肉张力下降的问题，哈，切一切，好，把这个像是这个上面啊，还有软腭啊，或者说我们这个扁桃腺啊，好切切，好，有人这个悬雍垂，好切切，好都切一切，切就是没人挡住你呼吸的嘛，对不对？都是很直观的方式的哈，谁挡到你呼吸就把它切一切。好，这个不太好啦，因为很多人其实切完之后，他又开始打呼了嘛。好，1-2年之后开始打呼了。你要说我连悬雍垂都被切掉了，我还会打呼？拍谁？真的会打呼。所以中医为什么我们这个比较有效啦？就是你不用去手术了，你至少先吃个药啦。你先吃个药。那这个为什么呼吸道的肌肉张力下降？我们来看结果啦。结果为什么？其实应该说原因啦。原因这个肺，你看我们这两边是肺哦，肺它是处于发热的状态，它的温度比较高，它可能例如说在37度、38度，
肺这个肺脏的温度肺脏的温度37上下这样子，肺的温度是比较高的。那这个情况之下，它会造成我们这个往上，这个像是我们的这个支气管，从这个气管，然后一直到这个鼻腔，或者说到我们这个喉咙这边，的肌肉就开始肿胀，就会下降，肌肉它这个肌肉就会松弛啊，肌肉松弛你就躺下之后，这个气管就往下塌，挡住你的呼吸道。那鼻腔会肿大，我们说过敏性鼻炎，鼻塞、流鼻水，都是因为肺的问题是肺的问题。待会我们再跟各位解释，都是肺的问题不是鼻子的问题所以我们说那个长期的过敏性鼻炎的人，鼻甲肿大，鼻中隔弯曲又切了嘛，对不对？肿大就把它切掉嘛，鼻中隔弯曲再切一切，然后再把它摆回来嘛，对不对？就一样它之后还是一样鼻塞鼻塞到连那个味道都闻不到了所以真正厉害的鼻子过敏的人，他会连味道都闻不到不闻香臭，闻不到香臭这个很惨中医有没有治？有得治闻不到味道的赶快来那个我们有一些放血用药还有闻到味道咯有时候菜煮饭烧焦了，回去跟你菜烧焦了还会去这个讲别人菜烧焦了很厉害刚讲到哪里？好肺脏它的温度它的发炎发热的程度决定了我们有没有打呼也决定了为什么呼吸道的这个张力是下降的。没错是肺的问题。那这里啦这里是一个比较大家会觉得这个是我个人都认为是有点这个夸张的治疗方式啊。所以跟大家介绍，我跟你讲那个胸腔内科它用的是正压呼吸器这是什么这边有一个机器它把那个空气管子打到那个，因为我们说那个打呼就是很难呼吸嘛，就很难呼吸，对不对？呼吸道挡住了嘛，他把那个气从那个机器这样打进去从嘴巴这样打，让你帮你呼吸啊，帮你呼吸，源源不断的将空气注入呼吸道，再把它撑开。那使用者在过程中可以同步呼吸这样子。那这个第一个啦因为这个像我个人也不是很好睡的，也不是一个很好睡的人。我会想说哇，这个太厉害了吧！这个这种戴个面具，而且因为我们睡着的人会滚来滚去嘛，所以其实它那个面罩其实要紧因为你只要一跑掉的话，它会呼吸不到了嘛。所以面罩算是紧的然后戴在脸上这样子，这个很搞笑啊，很多人在用很多人在用大家不要不相信真的很多人在用这个真的不要这样子啊你就那个嘛图片是维基百科啊，对。你真的现在试试看中医，不要搞成这样子。为什么因为其实这个情况反而它会把我们的呼吸系统，其实它是一个会恶化。为什么因为我们会发现这个第一个，它送进来的氧气会有湿度的问题，所以使用这样呼吸器的病人他长期会觉得嘴巴很干，很容易破因为空气一直冲进来嘛，嘴巴会干会破。那再来就是说，其实大概30%到40%的人其实根本也戴不上去。就像我可能就是我们本来就不好睡了，你戴上去你也睡不着。那再来就是说，其实它会降低我们自己我们自己的呼吸的能力。为什么因为你看嘛这个机器它是源源不断的把空气注入呼吸道以撑开，就帮你呼吸了嘛。那既然帮你呼吸，当然我们就觉得说，那我干嘛那么努力呼吸，对不对？都他帮我呼吸啊。所以其实反而我们呼吸的能力会下降胸腔的那个呼吸的力道会下降这个不好啦这个应该是说啦假如说没有更好的方式的话这也是一个方式啊。不过现在试试看中医啊现在试试看中医真的对这个太夸张了只要有朋友在用的话这个真的是这个建议先来先来。我也有朋友天天在用啊这个也是医生啊我都不敢跟他介绍这个好我们先来看就是说这个简单的我们看一下肺的功能啊这个中医的肺其实很简单啊就是肺嘛，对不对？肺在干嘛？肺就是呼吸嘛，气体交换嘛，很简单嘛，对不对？那这个
肺的开窍在鼻啊，当然了，你看我们说从这个肺脏然后支气管出来，我们不管是吐气、吸气，正常来说都是用鼻子嘛，对不对？所以空气经过鼻子，它就开窍，门打开在鼻子嘛。好，所以为什么我们刚刚讲这个鼻子的问题，鼻子发炎，鼻水很多，嗅觉丧失，其实是肺的问题哦。肺它才是真正的老大。鼻子只是喽啰，所以喽啰这个学坏是因为老大没教好。那很多我们做那个过敏性鼻炎啊，我们把你会发现中医治鼻子只在治肺哦，治鼻子是在治肺哦，没有人在治鼻子的哦，在治肺哦。好，所以我们就治疗肺，我们把肺治好之后，鼻甲就消了，这个鼻炎呼吸就顺了，很好，尤其是小朋友啦，这个非常建议，这个每天流鼻水啊，这个时间还够吗？我再讲一下，过敏性鼻炎的小朋友很可怜哦，一早起来开始流鼻水，流，鼻水鼻水从你看鼻水从鼻子这里，大脑在这里哦，有时候鼻子流出来的一些这些养分，这些离子是从大脑的脑液借过来的所以有一些会渗透过来，发现鼻水流多的小朋友学习能力下降，注意力下降。那他就变成这个功课会比较差，每天都要擤鼻涕，累死啊！擤鼻涕很累，各位不知道有没有擤过鼻涕，很累，所以这个过敏性鼻炎的小朋友，大人的话尽量来看没来看就算了。可是这个流鼻涕的小朋友一定要赶快找医生，不要吃抗组织胺呐，那个就是抗组织胺，就是让你不流鼻水，可是它没有治疗你的肺啊，因为我们刚刚讲重点是在肺嘛，过敏性鼻炎重点是在肺是在肺所以各位这个今天一定要记住这一句过敏性鼻炎的问题在肺打呼也在肺所以只要是鼻子的问题支气管的问题，全部都在肺气喘问题在哪里？气喘问题在肺所以我们气喘要不要用那个类固醇把那个我们支气管的松弛啊把支气管打开啊不用其实我们要做的是把肺治好你就不需要用那些吸入性的那些东西所以说这个我们这边提到不管是鼻炎肿大甚至嗅觉丧失，我们都会治肺那治肺效果好不好？当然好嘛，当然好，不然我干嘛治，对不对？无聊没那么有闲另外在这个我们发现这个是中医的理论就是说2000年来发现肺跟那个皮肤有关系因为这个人肺不好，皮肤好像很容易痒容易过敏那像什么情况白斑有些小朋友脸上开始会有些白斑然后这个很容易痒吃东西就很容易痒过敏性皮肤炎、异位性皮肤炎然后呢蚊子咬哇肿了好大那蚊子随便咬2口对不对？就肿了超级大这样子这跟肺的有关系，排水的系统有关系肺主皮毛这是我们理论啦那这个它是从记住中医的理论一定都是它是观察出来的中医是一个统计学，它统计这个这个人他的这个肺跟他生活习惯有什么关系跟他的其他的身体有什么关系，统计起来的一个结果啦所以中医是一种统计学所以中医的用药为什么有效，为什么速度快？因为它可能2000年来已经可能用过了100万次都很有效，所以他就写下来，真的很有效，你就用嘛，你跟着用就好了嘛。那说知道为什么不知道，对不对？好，那我们后面再渐渐的把这些理论给补充进去。好，所以后人我们会解释前面人是怎么用药的，可是他们当下尤其他们只是记录。好，为什么经方有效？经方就经验方嘛，用过了很好，他就继续用嘛，对不对？好，的经验方。好，那另外这个痔疮怎么治啊？痔疮要治肺痔疮要治肺所以说我们要从肺来治疗肺腺癌这个问题很好。好，我们来看一下好朋友说肺腺癌肺腺癌很硬肺腺癌它是属于这个蔓延这个转移跟这个长大都非常快的一种癌症。长大非常快的癌症那当然中医有帮助啦中医有帮助，不过它算是比较厉害的比较这个杀伤力很强的一种癌症好，
好，我们讲了哈，所以痔疮哈，痔疮大家哈，这个记得痔疮要看中医哦。先我们说西医是用绑的嘛，对不对？把你绑起来之后，然后就掉下来嘛，对不对？好，大家看知不知道？好，那这个中医好治痔疮很快哦，我们直接从肺来治疗，好用肺来治疗，好效果非常好。好，我们有痔疮30年的病人哦，好他已经就到处找西医，然后手术什么乱七八糟做了很久，做了30年，想说放弃了。好，朋友叫他来，好了哦，好整个都不应该是体质嘛。哦，痔疮是肺的问题，那跟他全身都是有关系的。好，便秘，对不对？啊，为什么这个我们这边讲啊，这不知道有没有讲到，肺跟大肠是好朋友。好，肺不好，大肠就不好。好，所以大肠生病了，反而我们治肺哦。那肺生病了，要不要治大肠？要哦。好，所以有时候你发现便秘的人很容易会皮肤痒，为什么？好，因为他大肠的大便出不去啊，大肠受伤了，都被大便污染这样子。所以它肺就变得很差哦，大肠会把营养送到肺哦，肺就变得很差哦，好，所以你就怎样？你会咳嗽哦，对，便秘的很容易咳嗽，便秘的人肺都不好。好，我们讲那么多啦，这个我们先来先教各位这个有没有什么简单的方式我们来处理打呼？好，第一个是合谷。好，合谷穴在哪里呀？好，合谷穴在这里。好，食指的骨头，好，食指的骨头的中间这边，好，骨缝，好，骨头跟这个肉的中间，好，这个我直接画了在这里，这个，好，这个，不应该看得到吧？好，合谷，好，这个穴道很好啊，我们就怎么样？我们就搓嘛，对不对？好，你有空就搓啊，拿刮痧板刮，怎样你就动它就对了嘛。它可以治什么？鼻塞，牙痛，高血压、高血脂，有高血压、高血脂的朋友可以这个观察一下，用看看啦，面口合谷收，好，我们这个10种穴，反正就是说反正脸上有问题你就合谷就对了，有那头痛、脸痛啊、牙齿痛啊、流鼻水啊什么，全部都合谷，超好用，这个大肠经，大肠经，好，你看我们用大肠经的穴道在治肺的问题哦，所以非常好，所以肺跟大肠是好朋友。好，这是合谷穴。那迎香穴，迎香穴来看呢，这里，我们这个鼻子，鼻子这边，有一条纹路，在鼻翼的旁边，这边这个就是穴道。好，那我们按你一样，就是自己按，迎香穴在这里的，你就自己揉一揉，按啊，搓一搓，搓就动一动。那当然，你看它上面这边，我们看它上面这有个上迎香，迎香穴的上面叫上迎香了这2个穴道都对你的鼻塞非常好。好，那比较厉害的的针灸老师针灸的医师他是直接从下面这个迎香扎针直接往上扎扎到上迎香，这个时候鼻子最通。好，那这就是老师傅的技术了啦。好，所以迎香穴怎么扎？我们会从迎香直接扎到上迎香，这样一针透过去，看起来有点可怕。不过没关系，这个很常扎啦，这个不用担心。鼻塞专用，超好用。好，这是鼻塞专用，一扎鼻子就通了。好，速度非常快哦。好，流鼻血，过敏性鼻炎，只要鼻塞流鼻水就全部扎迎香就对了。那有时候迎香我们会配印堂啊，就是迎香穴1支、2支，印堂3支。好，这样3支就什么？就是冰释嘛，对不对？好，冰释，好，冰释针法。好，那曲尺，好，我们来看一下曲尺在哪里啊？曲尺在这里嘛，对不对？不知道你们看不看得到？在这里，好，我来画。这个曲尺，好，那这个就是反正我们手弯曲的地方嘛的外侧嘛，对不对？也是一样，骨头跟肉的中间，这是曲尺。它做什么？就是发烧啊，小朋友发烧可以用，咳嗽，还有很有趣的脂肪肝，这个是曲尺也很有趣的脂肪。而脂肪肝的人怎么样？自己多按嘛，对不对？发烧小朋友嘞，妈妈就把它揉一揉，按一按，好，妈妈，或者拿那个刮痧板，牛角刮，好，这个效果都很好。好，所以这3个穴道啦，就是我们在治疗鼻子跟肺的问题，好，效果很好。好，那这个我们怎么看待这个穴道啦？其实穴道我们简单的说，就是说它是一个反射区。好，那我们只要碰到这个点大脑就想说啊，那我要开始修理，我要把鼻子给修好。好，那我碰到这个点大脑就说，那我要开始退烧了，要把病毒赶出去了。好，所以其实它是一个跟大脑
通知大脑说，我现在我要这个调整身体哪个部分好的一个指令啊，它是一个指令所以这一区就是负责修理大肠负责鼻子什么的所以它是一个反射区的跟大脑说我们要做什么事情。好，这是3个穴道很好啦所以各位这个一定要记这个一定要常常用常常用。记得我穴道都画很大你看我圈圈画那么大。一开始我们认穴道想说哇穴道多小超级小跟笔尖一样小有够小，我一定找不到让我找我绝对找不到我完全不敢试我也不敢去这个去自己弄一弄，不用穴道超大你就先做了再说中医是一门这个实践的理论它是实践的，就是说我们一定要做了之后嘞，你就会有效。你在想东想西哇，好可怕！然后说什么这个，待会有人讲个大青龙汤，哇，大青龙汤吃下去人会抽筋会这个干嘛抖动什么的，不敢用不用啦你光想那么多就省了。我们中医这么多好东西都很多这个大家很多流言谣言很多怕东怕西都没得用渐渐就失传了，这样不行。我们要尽量用那有危险我这个就大家就先这个嘛，对不对用 LINE 啊email 啊或者上我们的官网啊上来问一下就好了，打电话诊所我就直接回答你对不对要用一定要用。好这个经方中医学会我们是这个希望可以来普及中医教育所以说我们的像是讲座啊直播啊就会遍布到校园社区社团法人这个大家有聚会都可以找我们都有讲师来跟大家介绍我们的中医希望可以普及中医。那在这个另外就是说，因为这个经方它有个好处啦就是说它是一个比较有效果的效率效果很快的一个中药中医的一个派别啦所以说它可以去找到这个试试看其实我们医生都在寻找说中医到底极限在哪里它治疗极限在哪里，好像阿兹海默症帕金森氏症这些我们到底行不行用什么方式可以这个在治疗。那说平常什么感冒什么癌什么的，其实有些都有成功的机会啦尤其这个小病都没问题啦我们在寻找怎么治疗一些目前我们人类医学还无法治疗的疾病。所以这个经方中医学会各位这个有机会就这个一起来参加这个我们之后会开一些课程讲座啦再让各位这个再多了解我们中华文化很强的很有效的一个中医的经方中医。好这个Nelson 说这个是啊这个一定我们说呼吸打呼的人就很惨对不对？打呼的人他自己，我打呼我耳朵有够近，对不对？比我太太的耳朵还近，打呼那么大声，她一定睡不好。好，那会容易热醒会容易热醒什么时候热醒？3到5点，一定是3到5点。这个我们人的生理时钟这个中医叫子午流注，子午流注。好，我来跟各位。好，各位可以先搜寻一下子午流注。好，这个它就是我们中医的这个生理时钟。好，那我们在凌晨3到5点就是肺的时间，肺有问题的人绝对会醒，一定会醒。然后他会怎么醒他会各式各样的醒。好，这个我起来小便，好，我咳嗽2声，好，这个我就是醒了。好，我好热，好，他就一定会醒，各式各样的醒。好，所以说我们看它其实是很准的啦。用生理时钟来判断这个人的病在哪一个内脏非常准。是目前我看到我用的时候，临床上用的时候最准的一个方式。所以子午流注各位可以先看一下。好，
鼻子放血非常好这个常旅非常有概念，对不对？鼻子放血最可以舒缓鼻塞了常旅最棒了。好，来，那我们看一下这个大青龙汤。大青龙汤是我们在处理这个肺发炎。肺发炎会怎么讲？就肺很热嘛。那我们知道肺很热会怎么样？肺很热，肺上来就是到口腔到鼻腔啦。肺很热会怎么样？呼气会热热的。所以你手去摸那个发烧的小朋友他的鼻子跟嘴巴热热的哦，热热的哦。当这个时候就可以考虑使用大青龙汤哦。它有桂枝，可以强化心脏的能力，强化心脏打血出去就更强了。麻黄可以帮助排汗，麻黄会怎么样啊？麻黄会把我们这个毛细，我们发现在发烧的小朋友，39度、40度的小朋友，他一定是干的，你摸他皮肤一定很干燥、很热，又热又干，哇，非常可怕。这时候就他要排汗嘛，所以各位一定有经验，就是说，我们在汗流了之后，你的发烧就退了。所以麻黄它可以帮助你排汗它帮你把那个我们的汗腺打开，汗就流出来了，哇，烧就退了，非常好。那杏仁补肺嘛，我们说肺在发炎的话，我把肺补一补啊。那另外石膏直接把这个肺的热给清掉。这个石膏什么石膏？我们这个跌倒骨折打石膏不是啊，我们这个是可以吃的那一种啊。有经过加工处理过的，大家不用担心好东西石膏这东西非常好单吃都可以我们很多时候你就把粉打得很细单吃跟药粉这样子吃非常有效石膏我们用量非常大用量非常大，非常有效那这一帖药各位可以试试看小朋友的发烧啊的感冒啊那一样就是有一些这个在这个研究中医的人可是嘞他又觉得说经方的药有些我们的倪老师说的看到麻黄就昏倒了，对不对？这个怎样这个看到大青龙汤哇，这个会杀人这个药一定会杀人人一定都死光光了所以我们这个经方绝对不能用不用这样子啊你要先学会怎么用啦我在教各位怎么用所以千万不要紧张我们说用药就是有这个病你就用这个药，那这个病没了你就不要用这个药，你就不能用这个药有是症用是药。那我这个症状我症状持续10年，我打呼10年，那我可不可以吃大青龙汤吃10年啊？那很可以啊，就一直吃啊。人家有这个病，比方说他就是一直帮你解决你的肺热，可是你的肺因为某些原因持续的发炎例如说我在石棉工厂工作例如说这个我胃肠的很不好，胃不好造成肺发炎很常见那这些情况都会让你的肺持续发炎，你就是大青龙一直吃好像哇吃下去这个会抽筋啊人会怎样什么的这个我们先不要对这些用药太过紧张觉得它都很危险我们先听我们经方的医师怎么使用它，让我们照着用就非常安全因为这个看病看那么久了，对不对？也没出事啊，对不对？为什么？因为我也在看我的老师是怎么用的嘛，老师用的很安全，我也照用，那我也很安全啊，对不对？安安全全的我们做人还是要安全。好，大青龙汤对于这个发烧感冒打呼最常用你来看我开药每个都是大青龙汤非常常用非常常用效果非常好了那这个不小心又多了8分钟了，我看一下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好对，这个忘记问大家问题了有啦，今天有回答一个啦，就是那个没画面嘛，对不对？就有一个送那个茶包了没有？没画面送茶包。好，那各位这个经方中医协会这个扫描 QR code 它会进入那个 LINE 一个 LINE 的群组，你就可以直接问问题啊。你说我先生都打呼啊这该怎么办啊怎样有什么症状，对不对？都很好你都可以扫码这个 QR code， 就是可以直接发问，提出你的疑问那另外你 email 啦或者你到网站啦都可以。好，那这个各位之后假如说有什么想听的有什么对中医有问题，每次去中医师病人很多都没时间理我们，对不对？我好想问都没人回答我你在下面留言下面留言我们在这个我们都会排时间出来回答你。好，那今天大概就到这边那就谢谢大家时间，拜拜。